啊，热死了宝宝们呢，太难受了，快要中暑了哈，脸蛋儿通红。哎呦，干的热完了，今天上午去给你们找品，找了个品没，哎呀，气死我！开走吧，看我们就推着行李箱走了那么久，走了一上午，正好找到一个家，麻辣烫店吃麻辣烫吧，热死了。老公买的鸭子，蘸点小料。想妈妈啦？啊，为什么哭？看妈妈，小可怜蛋。